大家好，欢迎回到活在五点的国语嘉宾访谈环节。最近的天气啊，真的是比较复杂，时冷时热。刚刚呢还晴空万里，过一会儿呢就又是下了一场春雨了。那么我们的身体啊，经常呢是要无条件的去接受这个秉性无常的天气考验。同时呢，我们也知道这个换季的时候啊，最容易生病了，尤其是这个我们的儿童。所以今天啊，我们的节目就有请到了安省注册中医师、针灸师王波，请他呢来针对儿童在换季时容易出现的这个湿疹，给大家普及一些治疗和预防的知识。欢迎您，王医师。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上海中医药大学的王波，从事临床三十多年，是上海中医药大学的副教授和副主任医师，现在目前在安省呢做一个自己的一个诊所，是安省的注册中医师和针灸师。你好，王医师。你好。那么今天呢，我们讨论的这个话题呢是这个儿童的湿疹哈。很多的一些家长向我们反映，就是在换季的时候，儿童呢是比较容易出现这个各种各类型的这个湿疹的。那么常常啊，这个孩子真的是就是比如说瘙痒啊，或者是闹腾啊，会一整夜，所以搞得家长也非常的疲惫。所以呢，这个儿童湿疹可以说是在这个季节来说是一个非常就是严重及普遍的现象，所以今天我们拿出来跟大家一起来就是去讨论一下啊，这个怎么样去预防儿童湿疹和怎么样去通过中医去治疗它。对，那么首先呢，能不能跟我们的家长朋友们，这个普及一下这个什么是湿疹？对，它这个湿疹呢是一种人体免疫性的疾病引起的一个皮肤病。那么呢，它这个我们常见的儿童呢有以下几个类型。第一个呢就全身发的一个湿疹，我们中医里面叫青隐疮。大家看这个，是16岁一个儿童，他全身小这个腿上抠的都是很多的血痕。那么第二个呢，是发生在那个面部，或者我们叫如果在耳朵周围呢，我们叫悬耳疮。大家看这个小孩啊，这是2个月的小孩，面部都是围绕耳朵都是湿疹。第三种呢，是发生在小孩的面部，我们叫奶疹或者是奶癣。这个呢，在很多家庭吃孩子这个吃母乳的孩子或者是牛都很多见。那么第四种呢，是发生在就是肘关节内侧或者腘窝，我们叫四弯峰，就是发生在弯那个地方叫四弯峰。对，那么这个小孩2岁的小孩也是三个月到治疗了三个月了，那么他病程呢有将近一年。那么第四种呢，是发生在5种发生在腹部，那么围绕肚脐我们叫脐疮。那么就常见的这几个类型。那么它这个发病的原因呢，有以下几个原因。第一呢，是因为这个是遗传。那么就是父母亲容易发生鼻炎或者哮喘的孩子，他容易得这个湿疹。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父母亲在怀孕期间，那么现在大家生活都非常好，是，那么这个营养也比较好，经常吃鸡鸭鱼肉海鲜吃的比较多，为了把宝宝长得更好一点，那么这样的孩子呢也容易去送到宝宝呢，也容易这个得湿疹。还有一种呢，送完宝宝了，那么在坐月子期间，那么家长都很这个家里大鱼大肉也在补，那么这样的孩子呢也容易发生湿疹。那我们就是在现实生活中间呢，还有一个就是说是过分的洁癖，就是家长呢为了怕孩子生病，家的这个不通风，房子里面很热很潮湿，那么或许呢叫孩子呢就是吃饭很单一，而且呢这个尿布什么洗的都非常干净，这样的话孩子也容易得。非常有趣的一个现象，我们在国内呢做一个调查，就是在农村地区的湿疹发生率远远的低于城市地区的发生率。而且我们经常看一些孩子在地下摸爬滚打，经常地下玩，孩子身心很健康，没有湿疹。反而在城市里面，一个保姆专职的保姆来很这个看护他的孩子，容易发生湿疹。这样的话就是家长的洁癖阻止了孩子向外界接触的一个机会，反而容易发生湿疹。那么其实湿疹其实从一定角度上来说也是一个这个富贵病啊，娇贵病是吧，就是被宠出来，然后就是太爱干净，太害怕。对，这是一个原因。对，其中一个原因。那么这个除了这样的一些原因，还有其他原因。还有一个最重要精神性原因。现在我有一个患者，就是他在这个小女孩在5岁的时候，妈妈生了一个儿子。那么呢，其实妈妈可能的注意力呢关注这个孩子，那么小孩全身湿疹，那么小小孩子他会心里有压抑，他会觉得妈妈好像更多的关心。那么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家长呢就对孩子呢就过分的就是有些用的洗衣液啦，
泡浴泡啦，包括一些化纤的食物啦，包括一些化妆品啦，还有家里养猫养狗养咬他的孩子吸入的一些这种尘螨，吸入一些羽毛发生过敏，这都可以引起。另外我们现在大家知道全球气候都在变暖，我们太阳山上有黑洞，我一些紫外线，一些空气中的一些污染，包括一些汽车的尾气，家里新装修的油漆，都可以引起孩子的湿疹。那么看来啊，这个湿疹是非常容易就是被这个环境所影响，然后去得这个湿疹。对，就说其实我们的孩子是很容易得这个湿疹的。是，在您看来就是这么说。在加拿大的他这个西方国家的孩子的湿疹的发病率是10%-15%。嗯嗯嗯。对，而且在西方国家。发达国家它湿疹发病率远远的高于发达国家，这说明什么问题？就是高蛋白的摄入容易得湿疹。嗯，那么既然这个湿疹是这么普遍啊，那我们怎么样呢？去这个家长怎么样去预防他们呢？那么这个怎么预防呢？就是说我们在就是现实我们生活中间呢，我们作为一个家长，从你怀孕开始就要开始对你的下一代预防湿疹了。来，我们怀孕开始应该是一个正常的平衡的一个生活，不要大鱼大肉海鲜一直去补，而且呢我们更有甚者家长就是吃西洋参或者是吃大量的补药，补出来的孩子结果补出一个畸形胎儿，比湿疹更加严重。所以说这是第一。第二呢，如果就是生了孩子以后呢，要保持房子里面空气一个流通。我们中国人的很多习惯，比如说就是在这个尿布啦什么要太阳晒杀菌啊，还有一个呢，叫孩子呢不能过分的，就是坐月子期间不能过分的补。另外呢，孩子呢在生活中间要不要空气家里面就是不要太热，也不要太湿，这样的话才减少。还有一个呢，家里这个如果有家里比如父母亲有哮喘啦，有容易支气管炎啦，有过敏的病史的家族史的这样的家庭，尽量的不要养宠物。还有一个呢，就是在孩子呢教育中间呢，有的孩子多到大自然中间去，那么到自然现在要尽量避免太阳的直接的照射，或者是汽车的尾气或者空气中间的污染，要避免这个问题。那么这就是一个必然的一个预防的一个很一个措施。另外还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我们很多家长，特别是我们来自我们华人的一个家长，对孩子非常关心。比如说孩子，我刚才讲的一个病种，孩子的一个奶疹，就奶癣，奶就是奶癣，那么他认为是癣而不是湿疹，他会给孩子用很多的西药来治疗。这样的话来治疗以后呢，会是这个病程呢非常难好，而且呢延长的病情，最后呢孩子脸上形成了很多的这个色素的沉着，或者是这个好几年的病程，4-5年甚至终生的病程的一个病程，对孩子这个非常的带着严重的一个伤害。所以说这个看到这个湿疹啊，其实我们的这个家长啊是需要保持一颗平常心的，不管是在怀孕期间还是在这个刚刚生完孩子之后哈，这个平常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不要觉得就是说孩子生出来我怀胎10月，我要一定要把它捧在手里面，然后干什么都是需要这个小心翼翼的，也许反而会害了孩子。对，是的，对吧？好，那么这个我们知道了这个怎么样去预防它，但是呢现在呢其实很多的一些家长们正在面临这个孩子患湿疹这样的一个非常一个痛苦的阶段当中，那么我想就是请问一下我们的这个王医师，怎么样通过这个因为您刚刚也是说到了这个很多的一些西药的治疗方法也许是我们不能说它不好啊，但是也许会用错。我想问一下这个中医方面是怎么样去治疗这个湿疹？好的，就是这个问得非常好。那么就是说我跟大家说，先说一个案例，就是我现在有一个就是手上有一个非常一个8岁的小女孩，她5岁的时候得的湿疹，已经到现在4年了。那么她呢就是用了很多的西药，就是全身的药膏来擦，来进行治疗，结果呢就是好的很快，但是呢发作也很快，特别是到就是现在这个季节，冬春交际的季节，对，而且呢这个小孩发作是晚上比白天厉害。那么家长呢很心疼孩子呢，就是很多晚上的药不让孩子吃，是因为怕这个西药带来的害处。所以说呢这样的话孩子一晚上在哭闹，那么在我看的时候呢，这个孩子全身从头到脚都是皮肤增松，而且抓痕很厉害。那么在中医治疗上面呢，我们有以下几点。第一呢，我们中医呢可以采取就是说是饮食上的一个控制，那么就是说是出吃一些清淡的，避免一些高蛋白或者是海鲜或者是鸡鸭鱼肉，甚至如果他对这个蛋白过敏，比如说对母乳过敏或者对牛奶过敏的时候，这个都要就是不能吃牛奶，不
不能吃母乳，这个很多的啊，这是第一。第二呢，我们中医上可以进行中药口服中药的进行调理，往往孩子这个孩子湿疹呢多见于这个湿、热和风这三个类型。湿呢多因为脾胃虚弱，脾胃的湿那么才造成孩子，那么我们可以再用中药可以给孩子呢健脾利湿，哎，另外进行清热解毒一些药。那么还有一些呢，就是风呢可以用一些就像防风啦，一些其他的中药来进行对孩子一些增加孩子的胃气。那么这是第二个。第三点呢，我们再可以用的浴，就是跟孩子呢，有的孩子比如说小婴儿他没法吃药，而且有些的小孩子呢他不配合，他吃中药很苦，他吃不进去，我们给孩子进行药浴。药浴呢，我们在清朝的时候，我们中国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医生叫高谦，那么他就提出了这个药浴的这个方法。对，好，那么就是说是这个浴，我们很有车前子啦，有苦参啦，有的黄柏啦，还有一些冰片啦，还有很多的这种方法。但是我建议所有的家长必须要找医生看了以后再用。第三种方，第四种方法，我们可以进行针灸。对，如果孩子们针灸的话，针灸也是治疗非常好的一个办法。第五种方法，我们还可以用什么呢？就拔罐，我们叫刺络拔罐，在孩子发病的非常剧烈的一个地方呢，我们进行刺针，然后进行拔罐，这样的话会促进他皮肤的一个增生，而且增这个修复。那么还有一种方法呢，我们就是进行耳针、耳穴进行按压进行治疗。那么就是我们中医呢就常用的这几种方法来进行治疗。好的，那么今天呢也是非常感谢我们的王医师啊，给大家呢带来了这个儿童湿疹的预防以及中医治疗的一些方法啊。那么如果说现在呢，我们的电视机前观众朋友呢，这个有孩子的父母啊，就是如果说孩子正在就是有这个湿疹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大家呢又比较就是头疼，说怎么样去解决的话，不妨呢可以联系一下我们的王医师啊。俗话说对症下药嘛，对吧？那么大家呢也是需要通过这样的一些这个就是找到一些专业的一些专家啊方法方式，然后去给孩子去治疗，这样子的话也是会比较放心的。好，我们今天呢活在五点的国语嘉宾访谈环节就是这些内容，感谢您的关注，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会。好。